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以后再也不会见了。祝你前程似锦。于志真香。炸呀！我的妈！明天再去放生，记得给我点肉。我操！小朋友，你们在干嘛啊？我们在教鱼学游泳啊。鱼怎么会游泳呢？我帮你把它们放生吧。啊！放生鲤鱼，一个字金香。哦，这个金箍宝太可爱了，我来给它放生吧。来来，恭喜！一座油田，一座观众灯。不出意外的话，我们再也不会见了。祝你前程似锦。明天再去放生，记得给我点赞哦。